右转，它就挂在这边。我就挂在你面前。对对，因为一般来讲在那边，真的啊，哎呦，一般来讲你看到尸体哦，一开始看到他会有心理准备，但是我一次一开门，我大概离他那么近，就跟他对看。对，我就吓到，照刚才不会出去啊。问题是你是自己一个人去拍？对，我都一个人。疫情这样，哎呀，不要这样子。所以那是洗大体的地方，那是冰柜。他去躺人家的冰柜，跟一件臭领带啊！我这第一次躺冰柜。哎，有了吗？有了吗？可怕！哦，不要！哇，这完全不敢哎！先不要！而且这边真的有，真的有出过事。哇！哎呦！哇，怎么在这些？太恐怖了！钱！我看，先不要看。这心理的负担太大。你在那敲头干什么呢？我在看恐怖片吗？欢迎小七，宪哥，你好，宪哥露露，怎么会选择这种题材？你什么不拍什么拍这个啦？因为一开始也是做直播拍卖，那时候只有二三十人，很可怜。但是有一天，对，有一天看到灵异探险可以突破一千人、两千人、是三千人，有创造自己的知名度啦。啊，你里面讲那个说发现一具干尸啊，哦对对对，躺在那里还是怎么样？哦，他是一家废弃的医院。那我那时候进去拍摄的时候，他其实我二零年去的，2020，对他一七年就有发生过一起命案，那我就进去嘛，我就闻到很浓的药水味，但是医院闻到药水味是正常的，是啊，对对，那药水味掺杂着一点那种腐烂的味道，我就会心里就怕怕的。那我越走越深，我就走到里面的 X 光室，他就打开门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他前面是墙壁，左边是墙壁，打开门我就要右转，右转他就挂在这边，我就挂在你面前。对对，因为一般来讲在那边，真的，哎呦，一般来讲你看到尸体一开始看到他会有心理准备，但是我一次一开门，我大概离他那么近，就跟他对看。对，我就吓到，照刚才不会出去啊。而且你是直播的，是哈？对，直播那时候在直播状态。问题是你是自己一个人去拍？对，我都一个人。疫情这样，因为很强哎，因为很多人去拍，因为很多人去拍，有没有？很多人说阳气太重，你拍不到啊。是为了要遇到，就是要拍到那些啊，后来去报案，后来就去报案嘛，然后法医啊、监视人员都有进来，然后就帮他带路，要做笔录，因为你是发现的。对，那时候辗转就家属有来认识啊，然后那我们在警局家属就很难过。其实也是，其实做好事，他做好事。对，其实家属就很感谢，我就找到他。你有没有被鬼害过？我有被鬼害过，鬼怎么害？他其实也不是害，他就是有点像丢稿啊那样。证据吗？怎么说？就是我进去到一家废弃的旅馆，他其实也发生过两起的命案。命案那地上我进去就看到有法证，你知道吗？有老师来处理过，那我就白目啊。我就去碰那些法证。哦，那样真的白目，我真的白目哎，你就是有时候我在直播当下，人家那个是要镇压用，哎，对对对，你还动？当下我就录，把镜头架好之后，我就开始做空拍体验，然后体验呢，我就感觉到身体就感觉想吐，那我就开始流鼻血了。哦，这感觉好兄弟在惩罚我啦。哎哎，还在那，然后我就去撞墙，然后晕倒。所以那是你没意识的，对，那是直播，但没意识的，那当下就没意识，然后当下我就晕倒，然后那个感觉半梦半醒，有一个小妹妹来叫我起来，然后后来结束之后，我去隔天去大庙拜拜，问老师，因为这一定要去请老师帮忙盖起来。那老师就跟我说，之前就是我去探险的地方，我有烧一些纸钱呐，糖果带糖果饼干去，然后帮这个小妹妹圆梦穿衣服，她就托梦说她想要穿衣服，我就烧衣服给她。她那时候来帮我叫我起来，很难得看到，我觉得很感的，很感的，一个人去拍。